大家好，我是文瑞啊。刚看到消息呢，就是这个七中全会的这个公报呢已经出来了。然后我前后看了一遍啊，我整体的感觉就是了无新意，和我想的差不多啊。当然我这么说，可能有些人不同意啊。他说文瑞，难道你没看到那个最关键的那句话吗？这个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都出来了，对吧？所谓的是2442哈。但这句话呢，我可以给大家念一下哈。他这个公报里面说这么说的。全党要深刻领悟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啊，增强四个意识，坚定四个自信，做到两个维护，然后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，全面贯彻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，踔厉奋进，勇毅前行，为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，全面推进中华民族伟大复兴而团结奋斗。那么看到这个话呢，我觉得哈，就是认为习近平会连任的这些人，那就已经基本上就是他们会觉得这个事儿就板上钉钉了，就没有什么可以争议的了，就是100%了。就是这个在七中全会的这个公报里面都这么说了，就基本上就给20大定调了。文瑞你们就不要再说了，可能这些人就会这么想了哈。那么对于这个相信习近平不会连任的人，就认为习近平不会连任的这个很多人可能。到现在为止，可能大家也会放弃了，觉得这个文瑞你也别说了，这个哎呀，我们也觉得不行了啊，很多人可能会很失望，很多人甚至会很痛苦啊。看到这个话，对吧？你看，在这个就是七中全会的公报里面都出了这个四，就是所谓的2442哈，对不对？那这就没啥可说的了，可能整体上会是这样的一个意见吧。但是我像我刚才讲的，我觉得我看到这个公报以后，我觉得就是跟我想的差不多，我觉得就是应该这么出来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大家可以想一下哈，如果这个公报里没有这个，就是说2442，就这个两个确立、四个意识、四个自信，还有两个维护的话，那会是一个什么情况呢？对，不要说全都没有，哪怕就是没有这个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这句话，那么外界就会有非常非常多的猜测了，对吧？对吧？从自媒体也好，到传统媒体也好，那就都会觉得，哎呦，这习近平这个是不是这个要不行了，对吧？可能要下去了，对不对？怎么这两个确立没有了呢？或者这个2442没有了呢？肯定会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那就它就打破了某种平衡了啊！因为我当时就在预想这个就是七中全会的情况了，我当时是这么想的：如果习近平不能连任的话，那这个2442可能就会有变化，起码这两个确立可能就没有。但是如果说习近平确定是能够连任了，或者说像有人说他权力如日中天，那么。这次呢，应该有一个非常大的变化，而不是这么说，因为这个说法吧，就这些天我已经看到很多了，就什么全党要深刻领悟，就这套说法啊，我感觉就是复制粘贴过来了。怎么说呢？从8月末吧，当时王沪宁出来说这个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哈，就是一直他基本上就是这种状态，就是说法基本上都是这样的。我感觉就是他从别的地方复制粘贴过来，没有任何变化。我当时想，如果说习近平确实占据绝对优势的话，那他应该换一种说法。就是换一种更加，比如说，在未来的这个岁月里，对吧？我们要更加这个高举啊，习近平这个什么思想的大旗，如何如何？可能换一种说法，但是没有，他就是按照以前的说法复制粘贴贴到这儿了。所以说，整体给我的感觉就是什么呢？哎呀，好像就是应该为了稳定，对吧？因为他大家也知道，这个体制现在非常非常脆弱哈，所有的人就是为了稳定。就是按部就班的，按照一贯的，大家已经看到的这种路径，把这个话说到这儿，所有的事情呢，对外界还都全是谜，你也不知道它到底里面发生了什么。因为这两天大家确实看到有些事情不太寻常了，对吧？10月9号那天，分明是新华网、人民网播了嘛，结果新闻联播也没有播，那这个事情到底都怎么解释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还看不到，反正整个这个文件给人的感觉就是。好像是说了很多，但是好像又什么都没有说。很多人评价我的这个视频也是，文瑞，你好像说了很多，但好像也什么都没有说。我看他的这个状态吧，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样，就我不是很吃惊啊。我相信现在吧，有很多很多的，就是认为或者希望习近平下去的人呢，现在是特别伤心。我觉得大家也没有什么太伤心难过的，就是再好好看一看，再瞅一瞅，对吧？这个事情我觉得还没有完，没有完。整体吧，这个体制哈，就是现在已经很脆弱，很脆弱了。我觉得我看到这个文字，我还觉得是不是习近平的反对势力占了上风了呢？因为只有他们占了上风，这个事情吧才能是这种，就是说按部就班的这么走。
如果是习近平真正已经掌权的话，他真的占了上风以后，我觉得这个目前的这个报道这个口径肯定不是跟以前一样，就是复制粘贴过来，应该是肯定有一个大的变化才对，但是都没有啊，还是这个样子。那么整个这个事情吧，啊，到今天哈，就已经在一定程度上吧告一段落了哈。那么很多人认为习近平一定连任了，板上钉钉了。那这种说法呢，就是我表示尊敬哈，这种说法呢，表示我觉得是有他们的道理的哈，这个我觉得是有他们的合理性的，啊，这个我是这样想的哈。但是呢，到目前为止，我还是坚持我的观点哈，不到最后一刻，这个结果谁也说不清楚。啊，咱们就得等到二十大结束，二十大一中全会的时候，十二点左右啊，应该是23号吧，十二点左右那个时候新的常委会出来，到那个时候看看到底是谁第一个出来，是习近平还是谁？到那个时候呢，我会最终啊，就是相信一些什么东西是这样的。所以说呢，从现在开始吧，到这个二十大结束到二十大一中二十届一中全会之前，这些天呢还是会有很多变数，很多事情呢可能陆陆续续都会发生。现在你从就是说主要的这些媒体上吧，你几乎很难看到一些什么太大的变化。他们现在寻求的就是稳定，所有的事情全都是以稳定二字为最关键的目标，对吧？习近平下不下哈，这是一个手段，他们所要的就是这个体制，这个船别沉啊，整体上这些人。就全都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吧。然后这两天嘛，我也谈了很多啊，就是谈到重音的那几篇文章啊，很多人赞同，很多人也不赞同。那么有人提出这样的一个问题啊，我觉得很想回应一下，就是说文瑞你怎么这样的吧？那以前对不对？习近平这个总方针不提了啊，你说这习近平权力不行了。那今天这总方针又重新提了，你又说权力不行了，你这不是这个很有意思吗？双重标准吗？其实这个事情也很好理解，前段时间吧，本来那个时候在习近平经常提这个总方针不动摇的时候突然不提了，那不就证明他这个权力有变化吗？对吧？到了今天这个情况，其实从各种角度来看，你最不应该在这个时候提这个事儿，那不是哪壶不开提哪壶吗？你这不是节外生枝吗？你又提了这个事情，那而且你提的还是那种扭扭捏捏的，不是那种大张旗鼓的能展示你权力的这种方法提，所以还是会让人产生很多疑惑吧。反正很多事情嘛，它这个出现反常的时候就会让人产生很多这个猜想嘛。嗯，这就是我的判断哈。反正这几个月过来吧，很多这个朋友也一起跟着我走过来啊，很多人给予我很多支持，很多人也表示文瑞不论你猜的对还是错哈，我一定会一直支持你，也很感谢大家哈。当然我这么说，有人说文瑞你是不是现在已经自己也没有信心了？我不是。我就是要看到最后那一刻，到底对吧？在二十三号那天中午十二点，到底谁第一个站出来？我就很想知道这个事情，因为这个事情嘛，到现在为止，他甚至我觉得可能到目前为止，这个北京中央他们还是有变数，他们都没有搞清楚这个事情，因为这次这个事情太大了，它决定未来中国的走向是走这个毛的路线还是走邓的路线。这个不仅仅对于中国老百姓吧，对于体制内的很多很多人，对吧？党政军这些人都会产生非常非常大的影响，所以这个事情嘛，我觉得真的是没有那么简单啊。咱们就看一看吧哈。还有那些就是可能看了这个公报，然后有非常气馁、非常失望的这些人，大家也不要这样，就平静的去这个看待这一切，对吧？还是那句话哈，咱们不到最后一刻啊咱们还是要等待。行，今天呢这集就是刚看到嘛，然后也没有太多的准备，就简单跟大家聊这么多。咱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